2026年家装圈最火的6大风格，不看后悔。最后一种美哭了。第一种，打败全小区的玄关鞋柜。以前都做半墙鞋柜，放不了几双鞋子，台面还总乱糟糟，常穿鞋子都堆在门口，每天蹲着换鞋太受罪。不如这样做：一，不做传统鞋柜，而是先做高柜，顶部收纳鞋盒，中间放手提包，还能随手挂外套，下方做个换鞋凳，再把底部留空15公分，收纳常穿的鞋子。二，鞋柜不做半高，而是加高做到顶，上方收纳杂物，下方装旋转鞋架，两边都能收纳，鞋子再多也不怕。三，以前侧边缝隙太难看，可以做组薄侧柜，放杂物和家用工具，关上柜门更美观。第二种，5年后必火的小厨房设计：一，瓶罐调料不堆在台面，而是缩短吊柜，增加上翻柜，收纳瓶瓶罐罐，台面更整洁。二，地柜不做层板，而是多做抽屉，分类储物好拿取。三，水槽区抬高10公分，洗碗不累腰，台面延伸至窗台，宽敞更实用。四，角落延伸做薄柜，放不常用小厨电，再安装滑轨，做3层蔬果篮，瓜果蔬菜一目了然。五，上方装轨道插座，方便使用小厨电，再做一组超薄柜，左边放食材干货，右边挂常用厨具，最后放置物架增加收纳。第三种，装完不后悔的客厅设计：一，不铺灰色瓷砖，冰冷显压抑，而是铺暖色哑光砖，温馨更柔和。二，不刷灰色乳胶漆，阴雨天采光差，而是刷白色乳胶漆，简约又美观。三，不做无主灯吊顶，而是简单做个双眼皮，搭配极简线性灯，更有设计感。四，不做网红电视墙，难看易过时，而是木工板做造型，面贴石膏板，电视完美嵌入。五，设计通常电视柜，实用颜值高，记得预买50管，插座隐藏抽屉中，线不外露更美观。六，不买 L 型沙发，占地不实用，而是买直排沙发，空间更宽敞。第四种，5年后流行的阳台装修：一，包管坐立柜，收纳洗衣用品，好拿好取。二，旁边定制洗衣池，嵌入洗衣机，洗衣更顺手。三，洗衣池去掉底板，提前预留插座和上下水，安装扫地机器人，柜门记得缩短15公分，扫地机进出无遮挡。四，上方搭配2层置物架，瓶瓶罐罐顺手拿。五，中间做隐形晾衣架，衣物晾晒更方便，不用时收起更美观。六，另一侧满座储物柜，收纳日常杂物，还能放家用工具，关上柜门挡灰尘，角落预留开放格，连接储物室卡座，休闲赏景更放松。七，压口不要放绿植，而是做到顶高柜，收纳百科全书，下方做矮柜，随手放水杯零食，连接做个小吧台，学习办公更轻松。第五种，这才是今年最火的卫生间。一，不装传统淋浴屏，造价高还拥挤，而是一侧固定隔断，空间开阔还省钱。二，以前里外都装地漏，施工麻烦还费钱，不如去掉挡水条，中间装通常地漏，洗澡拖地都能用，下水快不外流。三，马桶旁装高压水枪，卫生清洁更方便，左边留一个插座，方便改装智能马桶，侧边设计开放格，手机纸巾顺手拿。四，上方镜柜做延伸，生活用品都能装，打上灯带更美观。五，以前台面不够用，时间一久乱糟糟，不如延伸至马桶后，台面宽敞更整洁。第六种，儿童房再小也能做个衣帽间，这个卧室3.3乘2.6米，常规布局只能靠窗放床，旁边放床头柜，再靠墙做衣柜，不仅过道非常狭窄，角落柜门还打不开，床尾做书桌，空间拥挤不堪，不如这样做：一，角落做转角衣柜，收纳衣物被褥，侧边再做假墙。二，连接做薄柜，顶部收纳杂物，下面放书籍玩具。三，安装平开门，形成独立衣帽间。四，窗边放排骨架床，舒适透气不反潮，床下空间还能储物。五，床边做书桌书柜，高柜放书籍资料，
书桌方便学习写作业。6. 连接做矮柜，收纳百科全书，培养阅读好习惯。